男德学院哪家强？想嫁豪门找心祥。母系社会，教师、警察，男人做不了。家庭主妇，男人最好的选择。无聊，教授得赶紧挖走暗人。我校每月都会举行月考。什么？安老师，请您给我开小灶。我有第一名强迫症，无论什么考试，不拿第一我会死的。安老师，你怎么扮上男装了？为了方便你理解啊，就从如何拉近距离开始讲解吧。男装也这么好看？林一，你来看这一件。哪？距离拉近了。这样不是更近了吗？悟性不错。是安老师教的好。我不会弯了吧？第一名果然被我默数，恭喜！谢谢安老师帮我补课。我好像撞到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。你能先起来吗？我头发卡你裙子拉链上了。